在喜欢的弟弟面前永远笑点很低，不管你讲的笑话有多烂，就算是在场没有一个人笑，我笑没办法，谁让我看到我的崽子就开心呢。第二点，超级超级护犊子，我的弟弟再不好我可以说你不行，谁在我面前说弟弟的不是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